《水浒传》第92回，镇军威、小李广神剑，打盖州、智多星密仇。盖州的守将钮文忠，他出身绿林，同与田虎谋反。这田虎学着当朝天子，给着钮文忠官俸枢密使。钮文忠手下也有四员猛将，分别是泥为将方琼，皮为将安世荣，腰为将楚亨，熊为将于玉林。当然他还有30000兵马，表面看上去钮文忠真是实力不凡。但是当他得知宋江来打盖州，一面准备迎敌，一面毫不犹豫马上差人向威胜进军扬州救援。宋江的前队到了盖州城的东门，盖州守将方琼、张翔带兵拦截，孙立出战方琼，那张翔在旁边专射冷箭，正中了孙立战马，这就惹恼了小李广、花荣。关公面前耍大刀，你还敢射冷箭，看我的。只见他弯弓搭箭，一下子正中了方琼的面门，再一箭正中张翔的后心。钮文忠赶来支援，又被董平等人包围杀退，逃兵急退回到了城中。要说这场仗，花荣绝对是头功，阵前两箭射死敌方2员大将，已经可以比肩现在的制导武器了。宋江带着大队兵马赶到，对着花荣是嘉奖一番。哎，敌阵败太惨了，直接死了2员大将。钮文忠这边必须得想办法尽快的挽回颓势。至于说他绞尽脑汁想出的办法呢，是劫寨。哎，有吴用在，劫寨怎么能成功呢？经验老道的智多星早就防备起来。果然钮文忠亲自出马，率领安世荣等人偷袭宋江大寨，梁山军早有预防，之前埋伏的两路伏兵一起杀出，安世荣手下损失惨重。钮文忠见折将许多，伤兵无算，只好再次退回城来。此刻田虎的旨意也到了，说严令钮文忠坚守不出。要说古代攻城的一方啊，最怕的就是城池固若金汤，只能硬碰硬的去打。宋江急切要建功，他不顾盖州城高墙厚，就要强攻。可惜呀、可惜，钮文忠他的防守能力还是很不错的，城上配备了大量火器，宋江一连7日都没有攻下来。看来无脑强攻肯定不行了，必须要找到城防的漏洞。于是宋江、卢俊义、吴用就在花荣神剑的护卫之下绕城巡查，还别说，真让他们瞅见了几处城墙低矮的地方。可是如何利用这几处城墙的弱点呢？其实你想，梁山军攻城最擅长的还是那里应外合呀，是时候放出内应能手石谦和石秀了。这对纵火兄弟每次都能马到成功，这次也是同样。正巧钮文忠求来的晋宁援军杀到，钮文忠赶紧派出于玉林出城配合。谁知道这于玉林刚出城就碰上了花荣，试问如今盖州城谁还敢来跟花荣对战？于玉林手下一窝蜂地往城里跑，那石谦和石秀便趁此时机跟着乱兵一起混入了盖州城。现在有了内应，当然还需要外合。为了配合石谦、石秀二人行动，宋江令城外发起佯攻，轮次含煞。钮文忠就得一直在城上来回观望，累得是气喘吁吁。其他的军士也是穷于应付，疲惫不堪。却说石谦和石秀趁着外面打得热闹，他们走街串巷，还真让他们寻到了城内的10几处草料场。两人一看这里根本无军人看守，一起点起大火，还装作报信儿的一路奔跑，竟然没有人怀疑他们俩。没多久的功夫，盖州城里火光冲天。钮文忠在城楼上见城内无端着火，他惊恐万分，急带着人跑到现场救火。此时城墙上的防守瞬间出现漏洞，宋江见城内大火一起，知道石谦、石秀成功，就循着城墙的最低处令谢珍、谢宝发起强攻。二人夺下城门，放下吊桥，徐宁领着大队兵马
一拥而进。盖州之战确实打得漂亮，宋江和吴用采用首战立威、佯攻虚扰、里应外合这三个步骤，环环相扣，不让钮文忠得到任何喘息，又用重兵拦截援敌，那钮文忠和盖州只能是瓮中之鳖了。却说钮文忠眼见盖州失手，只好和于玉林一同上马弃城而去。可是他并没有走出多远，忽有一队镖军杀来。这钮文忠命将如何？下回分解。